好，请两位。各位委员好。好，请问两位哈，在102年1月18号1月8号三读通过的公务人员考试法第19条的修正草案呢，未来各机关用人呢，将有机会禁用已具有这个专门专业执照的以及工作经验的专业人力呢，今日公部门服务，那有效提升公务体系的整体人力素质。那本席因为过去我在农委会，在过去的劳委会，在宜兰县政府，在三星乡，在省林务局，我都待过了，我也担任过三星乡的乡长哦。那我觉得这个，尤其是各乡镇的公务这个人员的专业人力不足的问题，蛮严重的。那所以考选部呢，从102年的1月8号呢，通过这样的一个修正案，那全国现在哈的规划，我们这样公职专技人员大概有是102年通过的嘛？对。那今年有打算要增加多少人？跟委员报告哈，但委员是非常专业，因为在森林，我知道你也是中兴森林硕士，现在在修博士班哦。那我也知道您在森林这一块，在林务局，还有在这个吉兰都做过科长、系长，所以你很了解公务体系这一块。如果森林系毕业的学生呢，进到可以考所谓的森林这个行政，就是在另外一个就是森林系，也可以考林业技师，然后林业技师。可是你也知道，如果这个林业技师啊，他想当公务员的话，那考八科。对他来讲，如果他有工作经验、有证照，考八科，那实在是那不太容易考得上，而且考上之后呢，可能大概也大概这个在用上来讲也比较能够有些距离，所以大院呢，在今年就通过了这个，去年年底就通过了我们公务员考试法，就有专业证照的，有2年以上工作经验的就可以来报考。那我们今年考试院也通过了相关的考试规则，我们在今年的7月4号、8号的公务员高考3级呢，一共有9个类科，现在呢有例如有公职土木技师、公职食品技师、公职药师、公职营养师等等，有9个类科。那现在目前呢，人事行政总署帮我们很多忙呢，一共有报缺有43个。那现在目前应考人有3705个，所以也就是说，立法院帮我们通过这个公务员考试法，授权我们这个规范之后呢，考试院已经在修考试规则，在今年的7月4号到8号呢，有3705个人有专业证照的，有2年以上工作经验的，来报考43个职缺。那刚刚委员比较关心的说，哎，除了这几个，除了土木、食品啊，医检测量、药师啊、护理啊等等，有没有其他可能？比如说包括林业技师。啊，您说我们是有考林业技师，但林业技师的部分来讲呢，或者说其他像结构啊、电机啊，那如果各个用人机关有需要的话，我们也可以呢来从这方面继续把这些类科进去扩大。换句话，从现行的9个类科到11个类科、13、14、15都可以，但只要是用人机关有需求。所以今年呢，感谢立法院呢，我们已经在办理，就7月4号到8号就可以考试了。谢谢。那个我想深入一点呢、比较专门的。公职的药师、公职的律师、公职的这个土木工程技师、公职的都市计划，这个都是很缺人才的。好、这个部分呢，我想啊，既然有通过这样的一个修正法案，那我想这个人事长这里哈、要跟考选部这里哈、让考用合一，能够呢让地方呢，或者是这些需要的机关呢，能够畅其流了，人才畅其流，好不好？陈委员说的，其实考选部跟人事行政总处在这方面有密切合作。好，那我现在另外那个部长请回去哈，那我请人事长啊，高速公路的收费员呢、请问你是不是有占我们人事的总额？他高速公路的收费员，他属交通部的权责，所以交通部跟你们协调半年多了。我上次在交通部，我很生气的，你到底行不行，准不准？然后一直。放个那边不绝，让这些收费员，就是已经离职的收费员，跟委员报告。跟委员报告，这个权责是交通部的权责。我知道，对。那当时呢，交通部呢，这个未能要求远通公司呢完全安置这些人员，这个是明显的交通部违反之前的这个远通公司的违反这样的决议的哈。那我在想说，这个未安置的人员哈。
这个这些人怎么处理？人事长有没有什么意见？跟委员报告哈，他们如果要留在我们的这个公务单位啊，他必有些是必须要经过考试的。那现在比较大一个问题，这个考试啊是必须要经过公开的方式来考试。对，我想这个要妥善处理了。另外，不解决的话，永远问题存在，因为他们到别的地方也没办法工作啊。另外，除了这个部分哈，他跟远通公司之间的关系啊，当时怎么样定的契约，应该要去请交通部啊，确实去讨论执行。好，因为交通部一直回答说，跟你们一直在协调，协调了六个月都没出来。各位报告，这个不用跟总处协调，全责单位。交通部在推脱了，我知道了，这个我知道了哈。那个请前进部我们部长好吧？两位一起，部长哈，那个请张部长，张部长抱歉哈，张部长哈，两位哈，我想这个众所瞩目的郭冠英呢、跟谢其大事件呢、我第一次讲话，我代表公务人员讲话。事实上哦，这两个事件呢、严重破坏我们人文官体制，严重到动摇国本了。你们不要等闲视之啊！如果我们公务机关、台湾省政府可以这样用人，台北市政府可以这样用人的话，我跟你讲啊，这些所谓的公务人员哦，心在淌血了。哦，你们讲的都是法，他讲情理啊，从来没有人这样子做嘛，讲法我也可以跟你讲，对不对？依照公务人的服务法第27条，以届龄退休人员各机关不得禁用，这个就是法嘛。你们不要振振有词啦，我看那天看到你跟那个吴秉睿委员在讲那些话，我在淌血啦。你们不要维护这样子啦，对，你们表示一样就好了啦，好不好？对，陈委员，实际上公务人员大家都有读过书啦。哪个人没读过书啊？在座大家都读过书的，都公务人员的、因为实际上这里面的禁用牵涉到任务法，牵涉到有关各种惩戒法，及牵涉到很多相关法规。实际上这个事情，实际上我注意到，我已经指示我们同仁，我们成立一个专案小组，我们同盘检讨。我跟你讲了，我刚才讲了，这个是严重破坏文官体制的，不要用合法的掩护非法的目的了。全国都是公务人员的。40几万工人年了，大家看得很清楚了，对不对？你自己现在人事行政总长了，你那天的答复其实，我说在我不能接受了，我只能说叹为观止了。你口才那么好了，真的。还有郭冠英依法被撤职并停职3年，对不对？他这种情况之下，然后呢？依照公务人员第7条跟任用法第4条的规定，应该注意他对他的品德、对国家的忠诚。其实这个都跟你们承建人写得很清楚了。他硬要禁用，你应该真的要那个尬死去纠正了、事后也应该这个要做处理的。到现在他是不是还在就职啊？总长，他在省政府，他现在还在就职吗？全国人员、全国公务人员在看你怎么处理。我跟你讲，那个省政府的职权呢、我知道了。你都没有职权吗？我们审查他的刑事上的程序，还有他是不是一个补实机关。我跟你讲了，而且上级单位认识人用人员的时候，有问题的时候，你就可以依法来督导，这个就是你的职权了，不是跟你没有关系的，对不对？那你。甚至这种规矩做得用，规矩做得用人吗？时间到了。那我最后讲一点了哈。时间到了。我知道哈，最后一点讲一点哈。这个省政府一直在精简了，我当过省议员，过去也没有人这样在处理的，都是由科长兼任的，这个是很特殊的案例的。所以这些疑虑你不去处理的话，公务人员继续淌血了。今年年底的选举跟2021年总统选举啊，就会这样子哈、这个铁板就生锈了。谢谢。